今有所属，非彼莫属。赞。感谢咱昆仑县政府，啊，佮感谢国企乡公所，啊，这次会甲水南乡公所会当结合来办理咱第一本然后首次的联合行销农特产行销。昆仑县的农特产真特别，嘛真好食，啊嘛真健康，真安心。啊，就是因为有这么好的品质，所以让我这个信心来甲这个联合办理。我希望会当透过这样的一个联合行销，创造咱昆仑县，让所有的人更安心，然后更放心的一个农特产，和大家吃健康的时阵，会当收到昆仑县。咱拿滴水拿提的幸福卡，闯关五个关卡的话吼，来甲单位的时阵吼，就是年底来咱国企加币的话吼，咱会有一个吼精美一个吼非常棒的一个优惠的一个方案。王子公子结婚就是爱入洞房嘛吼，那个入洞房的那个吼非常豪华的家庭房哈，还有我们五坑的民宿业者也会提供相当优惠的一个活动哈，来让哈我们全国的好朋友们哈，在你猜水南吃韩鸡单位高开林咖啡之类活动哈，阿刚下。你们领导之下，我们的观光列车哈，主力的话已经都打出来，让大家也想共同来期待哈。哇，大家今天有开心表演吗？好，我们一起期待哈，谢谢大家，谢谢。在咱高铁站家哈，啊，要来推销咱来自水南的番薯，啊，佮来自高坑的咖啡哈。啊，水南的番薯哈，咱啊推广了非常非常的顺利哈。即嘛全台湾大家知影讲，水南番薯是台湾上好食的番薯，是上好食，因为伊遐土壤、伊遐气候，拢真适合番薯的这生长条件哈。即个番薯就伫即个拜六，也就是四月初二，伫水南公所啊，即、這个广场这边举办。今天特别的所在就是讲哈，我们把水林的地瓜会当含高坑的咖啡甲结合做伙。啊，高坑的咖啡由来已久了哈，日本时代开始就已经啊，伫遮咧种咧种这个咖啡哈。啊，长期以来了哈，啊，高坑公所也好，咱县政府也好，我来含农民大家共同来打开台湾咖啡的这个啊品牌啊，所以古坑的这个咖啡已经受到消费市场啊高度的一个接受跟肯定。这回呢，啊，阮将这两个所在，能会当甲结合做伙哈，啊，两个乡长呢，啊，拢是美女的乡长哈，那么公主遇上这个王子哈，就谱出一段啊非常浪漫的恋曲啊，所以今年的这个活动呢，啊，越加的精彩，我们希望啊大家能够共同来参与。地瓜耶！地瓜用喝的，你们听过吗？听过吗？原先是有吗？老婆啊，老婆。